11月27日，王刚第三次发布蛋炒饭视频，有人质疑他的动机，迅速引起网友热议。当天深夜，王刚发视频道歉。王刚表示，他并没有恶意，也没有隐喻，只是想要分享美食。他说，视频是同事发布的，不知道会造成这样的误会。王刚还说，以后再也不做蛋炒饭，也不会拍蛋炒饭，请求网友原谅。王刚还晒出了外公的照片，说他是一位英雄。画面中，王刚的外公胸前挂满了勋章，看得出他是一位有着光荣历史的人。王刚的道歉视频不久之后又删掉了。这件事让很多人感到困惑。原来，王刚的蛋炒饭视频都是在10月24日这一天发布的，这一天正好是一些重要的纪念日。王刚第一次发布蛋炒饭视频是在2018年，他的视频被官媒转发。王刚第二次发布蛋炒饭视频是在2020年，王刚第三次发布蛋炒饭视频是在2023年。也许王刚只是想要借助这一天的流量，但是他忽略了网友的感受，被认为是不尊重历史、不敬畏英雄、不爱国。最后，也希望王刚能够吸取这次的教训，以后更加谨慎吧。对此你怎么看呢？